我期盼了很久这场婚礼。当我穿上这身我最爱的婚纱，我就问自己：简爱，你开心吗？你马上要嫁入豪门了，过上你期待的贵妇人的生活。我问了很多次，答案都是。 突然觉得我特别不了解我自己。记得我刚刚谈恋爱的时候，我就告诉我自己说：“简爱，你一定要嫁一个有钱人，你年轻漂亮有资本，为什么不可以让自己过得更好？”现在，当这一切唾手可得的时候，我突然发现，我特别留恋那种。 以前为柴米油盐奔波的日子，也特别留恋那种每个月等着发薪水的日子。今天，就好像是我的一个成人礼，它让我明白了，快乐是用金钱买不到的，有钱也不一定能够真正的幸福。 抱歉，我不能嫁给你，因为我觉得我还配不上你。到现在，我都没有一份靠自己打拼来的事业。我知道钱这个字非常有诱惑力，每个人要跟他说再见真的很难。但我今天要跟他说再见的时候，我特别轻松。我知道靠自己打拼的日子会很辛苦。 让我很有信心。那我们还能在一起吗？我不知道。天佑，再见。
老纪，你在这边做什么呀？等你啊。真的啊？我老纪，我饿了，想去搓一段，你愿意陪我去吗？啊？啊，我说过，我时时刻刻都会帮助你的。废什么话呀？走吧。我就不相信我追不到你。